我这个样子像大哥吗？我不做大哥很久了，哎，啊，所以这样算打完招呼了吗？我们认真的。一开场就逗得全场观众哄堂大笑。近日淑萱心灵讲座请到临床心理师洪仲卿分享爱自己的课题。有很多人叫我心灵导师，哎呦，我听到我心灵是这么大，拜托哎，我很多事情我自己都处理不好了，我还叫心灵导师。洪仲卿用幽默的方式告诉大家，接纳自己的所有样貌，面对问题先从理解开始。为什么跟这个人都不讲话？因为我不希望我跟他的关系搞得更糟啊。所以其实我努力在怎么样，努力在维系我们还有一个基本的互动，维系一个基本家庭的运作，这值得肯定啊。如果我们连这个肯定都不给自己，那个我们爱自己就不知道从哪里来。啊，家人之间吵吵闹闹，那那练口才呀。台下反应热烈，讲座上的每一句都说进观众心坎里。洪仲卿在脸书上的粉丝团更有超过25万的粉丝人数，他用文字陪伴许多人走过孤单的时刻。我觉得人都会有孤单的一面，好像在看到文章的时候，觉得好像老师好像都把我们就说理不清的那一面，他好像都把我们理出来了。好像在书的封面感觉上他是一个很有气质的人，可是当他直播的时候你就觉得他很像大叔一样，然后到今天的演讲，老师其实就很像一个小孩，然后他很纯真自然的让大家可以互动分享这样子。走下演讲台，洪仲卿跟每一位到场民众零距离互动，不论是面对面分享或是透过网络文字，让大家学会爱自己，成为自己的心灵导师。来，是黄金林、柯信智台北报道。